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波子，欢迎收看本期波子评测。过去的一年多时间里啊，我的主力手机一直都是 iPhone X， 由于它不支持双卡双待啊，所以我在使用的手机其实一直都是两台，另外一台是我的小米 Mix 3，每天带着两台手机出门真的是很麻烦啊。作为一名产品经理，我也一直在寻找那个我真正需要的手机，慢慢的我发现我真正需要的是一台支持双卡双待、续航很好、内存很大、拍照能够尽量还原真实、性能中上水平、最好还能单手手持操作的手机。而上个月苹果发布了 iPhone 11，我也在第一时间买到了它，到今天我已经使用了一个月左右的时间，我很确定它就是到目前为止最适合我的，也是我最喜欢的手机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聊聊我最喜欢的 iPhone 11。今年的 iPhone 11可以说是 iPhone XR 的升级版，在经历过去年超高销量的 XR 之后，苹果今年给 iPhone 11的定位依旧是价格真香，适合大部分人群使用的实用型手机。刚上手的时候我就感觉到了厚重，它比我的 iPhone X 更大、更厚、更重。刚开始我还真不太习惯 6.1 寸的屏幕尺寸比 iPhone X 要稍微大一些，这样子我在打游戏的时候操控起来就会舒服很多，没有以前那么局促，而且这个尺寸刚好是我能够单手操作的极限。我平时在这样尺寸下单手手持，配合 iOS 13新增的滑行输入，体验相当舒服。 326dpi 的屏幕看起来会有大果粒吗？完全没有，苹果依然用了一块顶级的 LCD 显示屏，亮度和色准都非常优秀。作为一个时不时会在手机上修图的人，这样的屏幕自然是最适合我了。这次我购买的是今年最火的一个颜色，绿色。这个绿色看起来是那种很浅的绿色，搭配上全透明的玻璃面板，给人一种很清新的感觉。但是手机侧面的中框采用的是航空级的铝合金金属，我个人觉得这种有点磨砂的中框再加上更宽的黑边，总有一种山寨感。对比 iPhone X 光面的不锈钢中框，感觉廉价了不少。但是这些都无所谓，谁叫它便宜呢？真香，哎呀。说完这些，我们再来看看被吐槽的最多的摄像头的设计。嗯，这是什么鬼？两个大眼睛，一个嘴巴，这是机器人的脑袋吗？ iPhone 11背面的摄像头部分采用了类似之前华为 Mate 20的浴霸设计，那么它真的很丑吗？弹幕里告诉我你们的想法吧。我个人猜测 iPhone 11的双摄用了和 iPhone 11 Pro 一样的那种方形包边设计，是为了设计上的统一。而且如果没有这一圈磨砂的方形包边，那才是真的丑啊。何况我们作为真正使用手机的人啊，更多的时候看的还是手机的正面，很少会去看手机的背面。用大马老师的话来说，就是真正用的时候，相机对着别人，丑的恶心的是别人，而不是您自己。作为一个 Vlogger， 我最关心的就是 iPhone 11的相机，这也是今年升级最大的部分。我用它拍了很多的照片和视频，它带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稳，贼稳，堪比稳定器的稳。你们现在看到的画面就是我用 iPhone 11的后置超广角手持拍摄的，13毫米的后置超广角，再加上苹果影像级的电子防抖，估计没有其他手机比它稳了吧？是的，你没听错，后置的超广角镜头只有电子防抖，26毫米的广角主摄才有光学防抖，所以主摄会更加稳。我针对这颗新增的13毫米超广角还做了跟 Osmo Action 的对比测试，主要测试了行走、奔跑、运镜这几个场景。结论是行走和运镜的时候二者都很稳定，而当我开始奔跑的时候， Osmo Action 的表现则会更好，毕竟人家才是运动相机嘛。说到 HDR， 苹果可能是目前 HDR 做得最好的手机厂商了，即使我用相机直接拍摄猛烈的太阳，也能保证天空的细节。前置方面，苹果这次不仅将像素升级到了1200万像素，镜头也升级成了广角镜头。前置变成广角的好处就是我们在拍 vlog 的时候再也不是只有一个大脸了，再加上光学防抖和强大的视频 HDR，
还有最高支持 4K 60帧的视频拍摄能力，新 iPhone 直接就变成了最好的 Vlog 手机。这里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升级啊，前置今年也支持 1080p 240帧的慢动作深刻视频啊，这就给我们带来了很多很有意思的玩法。我刚刚想到一个测试前置慢动作的一个方法啊，就是这样子。当然它也不是没有缺点的，这个前置的广角和新增的后置超广角由于光圈都比较小啊，所以在暗光环境下的表现很糟糕，画质会下降得很厉害，这就和市面上的两款主流的运动相机一样，所以在暗光的环境下如果想要获得好一些的画质，可能就要切换到后置的主摄来拍摄了。关于 iPhone 11拍摄的 Vlog 样片，大家可以看我视频简介里放的链接。另外这段时间我还总结了一些 iPhone 11拍摄 Vlog 的技巧，这些技巧将在我后续的视频里更新，想看的同学请持续关注我哦。说到拍照方面， iPhone 今年终于有了夜景模式，在暗光环境下 iPhone 11会自动开启夜景模式，并自动计算出最推荐的曝光时间，你只需要手持点击快门就可以了。它还是那个简单易用的 iPhone， 实测对比可以看出夜景模式相当给力啊！开启之后整个画面的亮度、饱和度、纯净度、细节都有了很大的提升，即使在极暗的地下车库环境里， iPhone 依然可以表现出色，拍出令人满意的照片，牛逼。但是 iPhone 11在对着灯箱拍摄的时候，画面里确实会存在炫光的问题，这种炫光产生的原因是因为摄像头的镜头里面是有很多层镜片的，当强光照在里面的镜片上的时候，里面的镜片就会再次将强光反射到外面的镜片上，这道在外面镜片上的光会再次被相机的传感器给拍进去。其实这种情况以前也一直都有，只是在以前的机型上没有那么严重，随着今年 iPhone 11夜拍能力的增强就变得严重起来了。如果觉得这道炫光太过明显的话，可以尝试手动拉低曝光来缓解。另外很遗憾的是，这次新增的后置超广角是不支持夜景模式拍摄的，所以如果你在夜间用超广角来拍摄的话，画质会下降的比较厉害。但是新增的超广角在光线好的时候还是很不错的，它很适合用来拍摄风光大片，能够容纳更多的景色，如果你有一定的构图技巧，还能用来拍摄妹子的大长腿哦，你还可以在狭窄的空间里拍出广阔的感觉。总之超广角用在拍照上，我个人觉得是没有两倍的长焦镜头那么好拍的，毕竟信息量变大了，要拍出好的照片就非常考验用户的拍照技术了，所以我更推荐大家用超广角来拍摄景物，慎用超广角来拍人。最近 Hey Jones 发了一篇用超广角拍照的教程啊，那个教程做得非常不错，推荐给大家去学习。另外我发现苹果的超广角还有一个牛逼之处，就是用超广角拍摄的画面和广角主摄拍出来的颜色是几乎一样的，都能尽可能的还原眼睛看到的颜色。作为一个会自己后期调色的摄影师啊，我会更喜欢这样的相机，它能够给我留下一定的后期空间，而不是直接拍完就 AI 加饱和加锐度。我的观点和大头 Solo 一样，自带的原生相机就应该还原真实的照片，这些后期的事情就应该由其他 APP 来完成。作为一款定位实用的机型， iPhone 11的电池续航比上一代的 10R 还多了一个小时。我们来看一张截图，以我平时工作日的使用强度啊，早上7点21分从充电器上拔下来，一天下来用的最多的就是微信、哔哩哔哩和微博，不玩游戏，到晚上的11点50分手机才提示剩余电量 20%。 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像我一样很少用手机打游戏，手机只是用来办公啊、看视频啊、刷微博、刷微信的话，那 iPhone 11可以支撑你一整天的使用。可能有的弹幕会问，那我拿来打游戏续航会怎样呢？这个我也测了，王者荣耀特效全开，高帧率、高分辨率，连续打3小时20分钟，电量从100%掉到20%，这个续航也还可以。
iPhone 11的性能虽然说很强，但是打游戏的续航显然是不太适合那些重度的手游玩家的，更适合我这种偶尔打下游戏的用户。我也试过长时间用来录像拍 Vlog， 当时到下午的4点多，电量就只剩下 30% 了。所以如果你要用来打游戏或者是用来录视频的话，最好还是随身携带你的充电设备。讲完续航就不得不说充电，今年 iPhone 11还是和去年 XR 一样，配备了一颗5伏1安的超级安全快充头，开箱当天我就直接把它扔了。其实 iPhone 8以上的机型都支持18瓦的 PD 快充，所以在我还没有拿到我的 iPhone 11之前，我其实就早已经买好了 PD 快充头和 PD 快充线。这个18瓦的 PD 快充头是锤子科技出品的，当时是49元， PD 数据线是 Benz 的，当时的价格是59元。没买官网的 PD 充电头和数据线主要是因为穷啊，买不起，官网的这套组合加起来要388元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套组合的充电效果。声明一下，这里的测试是关闭了 iPhone 里的电池充电优化来测试的。实测 iPhone 11从 20% 开始充电，半小时可以充到 69%， 一小时可以充到 89%，最后用了1小时37分钟才充到 100%。 对比以前的充电速度，这个速度还蛮快的。有些朋友很好奇，如果不买 PD 快充，直接用小米手机的那种 QC 3.0 的18瓦快充头，是不是也能达到这种充电速度呢？这个我也做了测试，依旧是从 20% 开始充电，半小时可以充到 37%， 一小时可以充到 54%，一小时30分钟后充到 70%。 这个 QC 3.0 的18瓦快充的充电速度会比 PD 18瓦的充电速度慢很多。当时测试的时候已经是凌晨1点多了呀，所以后面我就没有等到它完全充满。所以如果你想要享受18瓦 PD 快充的充电速度的话，我建议你们可以去购买第三方的 PD 快充头和数据线，会相对划算一些。当然土豪朋友也可以直接去官网购买官方的配件啊。这里还有一个大家比较关心的话题啊，就是 iPhone 11的信号。这方面我没办法做精确的测试，按我自己的感觉， iPhone 11的信号确实是不太好。我曾经在小区的楼梯里接电话，我是没有办法听清楚对方在说什么的。后来我走到楼梯的这个窗户旁边的时候，才听清楚对方说的话。看了很多其他人的评测啊，也说 iPhone 11的信号和 XR 差不多，但可能平时我都是在市区里面活动，也比较少接打电话，所以说这个问题对我来说没有产生很大的影响。关于发热，之前也有很多朋友问到，在我刚开始使用的一周里，确实发生过手机发热很严重的情况，当时我都是直接关机，然后等手机冷却之后再开机使用的。后来更新了好几只系统固件之后呢，我就再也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了。我觉得还有一个比较遗憾的就是 3D Touch 的取消了，我不能再像以前那样重按键盘来拖动光标，我只能长按键盘上的空格键来拖动光标。但是它的取消换来的是更大的电池和续航，意义其实更大。 OK， 我们来总结一下，iPhone 11支持双卡双待，有着顶级的 A13 处理器，优秀的性能，不错的续航。会自己后期调色，会剪辑，已经习惯了一整套苹果生态的产品经理，这无疑是最适合我的手机了。这也是为什么我那么喜欢它。当然，我说的也不一定都全对啊，但是这些都是我的真实体验和看法。我觉得适合自己的就是最好的。我希望我的评测能够给到大家一些参考，但是怎么选择还是取决于你们自己的需求。好了，非常感谢各位能够看到这里啊。我最近参加了这次的星星计划活动，所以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不妨给我点赞、投币、收藏，顺便点个关注，那是最好不过了。你们的投币和关注就是我不断更新视频的动力。我是波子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我叫 iPhone。